后来继续来看这个卫福部公布到健保会委员上新的名单。虽然卫福部长陈时中甲将近1半委员总换掉，也就是39个委员当中有18个是新的，也毋过也是有医疗团体对这份的名单感觉不满。因痛骂讲，这个名单并无任何医疗劳工的代表，因质疑政府讲要改革到血管医疗，根本就是咧拍假球。换汤不换药，健保会拿翘。健保会上新委员名单内底无医疗劳工代表，互医疗民真不满。这些医疗服务提供者几乎都是各医院协会或是医院的院长，在我们劳工的定义来讲，那个就是资方。健保会里面的代表要有第一线医疗劳工。讲健保会主控权长期靠大团体占调会，基层医护劳工的声音无妨注重。健保会解说委员名单拢是公开选的。他们自己的团体推荐出来的嘛，你突然问说为什么没有？这个可能是他们团体内部在推举的时候怎么产生这个名单的话，我觉得就不是我们能够处理的。不过，医疗民期待的各健保会委员的监督机制，包括健保会公开议程，除了爱公开开会，该开放予媒体采访。另外，委员的利益爱予立法院监督，而且比较立法委员买做财产申报。每一位健保会委员身上所背的钱，是我们比我们的立委每个人背的150亿还多。想要争取医疗劳工权益监督机制，无你卡够真济爱改善的所在。